我们到了阿鲁巴。墨镜好好看哦。先喝2杯。外面是泳池，我们的房间还没有好。你这像冰淇淋融化了，我不喜欢。而且我感受不到有酒啊，哦，有一点。好了，它外面是看起就有那种无边的泳池，然后可以看到海的那种。这泳池白天现在作用仅在于泡着晒，那傍晚都来。不玩了，他说周3就放假了。下周啊？嗯。你不是根本不可能出去？对啊。那我去吧。你也不能去。我要是不能去玩，你也不能去。哇哦 ，The wheel is not bad。就这个 pier 吧，我觉得就是这个 pier。Don't air your laundry， 我要睡觉。OK。哇。我们出去吃饭啦！去一个 marketplace 逛一下，是这边吗？还是有一点热，外面。我穿了长袖。你要入境吗？你要入境吗？你不要。其实一点都不饿，就是出来逛一下。这边是酒店的另一边，然后我看一下有什么设施。怎么觉得？你这好像是 curry 是吗？这是 curry 吗？不是 curry。这个是什么？它的特色甜品，小 pancake。坐进。我们要去看火烈鸟啦！赶死，早上太赶了，昨晚上睡太死了。我要快点走。下去。
2、3、4、5、6尺。Flamingo 在悠闲的散步中。哦，走过来了，还是有一点点怕人。好肥的蜥蜴，吃的太饱了，我觉得。这个已经失去右派夫妻的人，居然想要吃掉整个披萨，可恶！那边有 flamingo。嘿 ，Hello。但你那个前天那个 burger 不好吃啊。对 burger 实在有。出发。我喜欢这个芹菜酱。超赶出门去吃饭，我还要打的。我口红还没有涂哎，天哪！来到这 Eagle Lake。我想喝 wine。看一下。我现在在录哎。现在这个天太美了，快来进来。可是你太黑了，但是你是我的 Beyonce 了。要想刚刚好吧，我不说话了。